要补起来。可是注音只有台湾人会用，不是吗？香港、马来西亚没有在用注音的啊。哎，怎么没声音了？飞过去了。出门，拜拜。还有，在这里耶。高一点，再高一点，再高一点。好，就这里了。然后哪一个？看一下哦，这里好了。不对，这里。这样子，哇，这么多方块哦！我天，我想说少少的啊，擦一下火吧。我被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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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被擦。怪太多了啦，真香。好，类似这样子嘛，然后看一下哦，一二，这个开始升怪，感谢海豚的200个星星。
今天首播影片嘛，今天是王国之战啊，所以不是首播，我是设播出而已，没有首播，所以要看的可以五点的时候就去看了。我要是看到五点就睡觉了啦，太累了。欸，靠边啊，不对耶。欸，那间怎么盖的？等一下哦。活塞，地板门。啊，现在不能这样子盖了齁，忘记了。可惜不能快乐一下，什么叫快乐一下？对啊，不行哎，这样子上面啊，想起来了啦，粘性活塞啦，可以，我想起来了，然后粘性活塞，所以我这个没办法做啊，因为你看这样苦力怕一伸出来，比如说哎呀，一伸出来，白痴哦，后面没接线路啦。石头。红石粉。启动啊！哦，等一下哦，这个充能，太久没盖了吗？所以其实是要这样子充能这个，然后。是啊，我记得不是盖这个啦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让我想一下，让我想一下哦、喔。我忘记怎么盖了。你看会闪啊，闪有用啊，那就是这样子，然后。靠！我真的忘记怎么盖了，哎，傻眼。我记得没那么麻烦呐、啊。等一下，让我想一下哦。啊，安内吗？好像这样子哦。
OK。嗯，他吸不回去吗？哦，可以啊。好，就这样子。然后这边我记得，哎，我记得我也没盖那么复杂过嘞，奇怪，怎么会这样子？好像这是多余的哎，这样子，这样子，这样子啦。OK， 然后后面都是一样了。我记得我当时是这样盖的啦，因为很早以前懒得用猫，就是这样强制让它下来的。啊，这个效率以前真还不错，在空岛的时候真的还不错啦。玩一下哦、喔。这边太亮吗？我不确定哎、欸，会不会生怪啊？来 ，LIII 来在哪里？哎、欸，没有没有，就像这样子。你说什么？所以盖起来不会这么复杂。对啊，就类似自动干涉机啊，但是重点是要粘性活塞。你有粘性活塞之后，就是大家都知道苦力怕就是一靠腰哪里生怪啊，这里哦，去。够暗呢、欸，我看一下、喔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要八个宽，有啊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，有啊，超过了，很黑呢。
十二个生物。因为我那时候是这样子在赢高压苦力怕的，而这就把苦力怕赢到高山上去。哎，好，生成效率好差哦，之前随随便便就剩一个了哎。然后之后其实就懒得用了，懒得就直接，那时候没有火塞，就直接这样子。直接不用地板门了，让它自然升怪。你看，这盖一排其实蛮壮观的啦，又升了，又升了。因为这个方法是很早期盖安德塔在用的，之前还没有中介蛮的时候，安德塔都这样盖的，所以很烧铁跟木头还有石头资源。那以前安德塔就是升马上劈，升马上这样弄。看你就这样升怪快不快？是还 OK， 只是就是怪马上清掉，怪马上清掉了。啊，就只是附近怪，不是怪，就附近生物有点多，所以这个盖起来超没效率的。主要也是我不够高啦，现在才169而已，应该在200格以上盖。你就看到这个火塞是猛推猛推猛推。好啦，先这样。傻小，你怎么会生在这里？下去啊！所以其实这个我可以盖那个三格高，所以这个其实可以打。掉，这个可以打掉，然后里面会生安德。好啦，这就这样子啦，还有一个小时要干嘛？把距离调近，你说视野距离吗？视野距离不影响这个吧？对啊，视野距离不影响这个啊。看起来超像鬼的欸。我还是去我们的租人塔玩好了。
视野距离会影响升怪率吗？会吗？有这个说法哦。那有这个说法，为什么大家都要盖那么高？我没有，我好奇是这个，我没有质疑，我只是怀那个想知道为什么。那表示说我不用盖那么高啊，只要把视野距离调进就好了，不是吗？我也没听过哎、欸，你是玩泰拉瑞亚吗？那听你这样讲，我再去试一次哦、喔。你说调二哈，如果没有的话，你不能跟我说听别人讲的这类的话哦、喔。我很讨厌听到这种话哦、喔。视野距离是玩看什么、啊？看某人影片，把视野距离调到二，结果晚上的时候，附近生一堆怪。等一下我先把这调和平。来了哦！哎、欸，这怎么可能啊？视野距离二，视野距离二，你附近生一堆怪，你根本看不到怪吧？这个距离不可能是不可能啊！这个距离玩家离太近呢。好，你看你这样子怎么可能？你这样切割到怪怪根本生不出来啊！离太近又不行啊！你看，离太近不会生快，离太远看不到啊。先调成白天。零。感觉生快跟刚刚一样啊。我跟你说，麦块生快，它是玩家以外。20个吧，我记得20个会有几率升怪，嘿，跟你视野距离无关，所以大家才会附近压制升怪，做升怪压制，然后或者是盖很高很高的升怪塔，这样子。危机咋的？如果玩家的视野距离。或多人游戏中伺服器视野距离为9或更低，则生怪区域会严重减少，或者是是吗？所以真的有哦，可是视野距离2很难玩，因为我看很多人盖那种生怪塔影片都没有在调的哎。真的有用哦，看一下哦，现在玩，看一下哦，刚刚是13000嘛，然后你们看一下这个哦，84嘛，现在晚上了，然后我调视野距离限制设定9一下嘛，那就完成。58，2，哎有哎、欸，真的有哎、欸，好猛哦、喔、啊！可是，来，我们去试试看。
现在视野距离是2。我看到窟窿在上面。哎、欸，真的有用哎、欸！我的天，我道歉，抱歉。哇塞！哎、欸，这个我真的要道歉了，抱歉，抱歉，我第一次知道这个东西哎、欸。哇！啥？哦，方块。可是这样玩真的好恐怖哦，恐怖游戏吧？你看，一堆好像快要过来打我一样。哎、欸，好恶心哦！做个水流系统吗？没有，因为我不太缺资源啊，我缺只缺火药而已。可是想想又还好，因为 TNT 这个东西，选项这样好难过哦，换回来。因为水流那个，我水流那个盖，真的就怎么讲，跟地狱整地那个一样，盖到很烦。而且要盖水流的，我跟你讲，我应该也要去。如果你没跟我讲这个方法的话，它原本里面都只剩一两只怪，那时候本来就盖得很烦。然后本来就是想说放着随缘它了，会生就生，不生就算了。我本来以为村民啊靠啊，这边会被吃掉是不是？这边本来有一个武器商人不见了。死掉了！哇，怎么死的啊？哪边能生怪吗？没有啊，那边，可这边没有插火吧？你看里面啊，里面怪没了，没关系。我们刚刚把这拆了，这真好丑、哦。啊，鱼拿一拿，我们再去地狱玩吧。你说隔着角落攻击，我跟你讲哦，僵尸跳不上来这个呢，僵尸跳不上铁轨耶，他只能绕一绕，他只能从上面绕，可是上面这边又有铁轨，他也绕不上来啊。
懂吗？所以僵尸要攻击到他，只能站在这一格啊。也不对，是这一格。啊，这一格不可能升怪啊，因为刚原本头上是没有火把、啊。算了，没差啦，村民那么多。小僵尸也不会爬上这个铁轨啦，除非又是被挤上去的。可是真的要杀的话，这只比较好杀呢，这只直接走上来而已啊。那呢？这是应该最容易死的，怎么没有死啊？既然看到了，赶快补阵，吓死我了！哎，第一次听到视野距离这个东西，那后面盖升怪塔很方便的呢。